爱连说，周敦颐作。水陆草木之花，可爱者循环。尽得言明，独爱菊。自李东来，世人甚爱牡丹。有独爱，莲之出污泥而不染，濯清涟而不妖。中通微直，不蔓不枝，香婉益清，亭亭净室。可婉观而不可亵玩焉。有为菊花之韵律者也，牡丹花之富贵者也，莲花之君子者也。以菊之爱，德孝善有文；莲之爱，动物者何人？牡丹之爱，如何将矣？